原来小浩的爸爸和爷爷都有吸烟的习惯，知道吸烟时产生的二手烟对人体有害，吸烟时总是避开小浩。没想到吸烟后抱孩子，和孩子近距离接触，身上残留的烟味仍对孩子的呼吸系统产生刺激，结果咳嗽难语。新闻加点亮，回家先洗澡换衣，客防三手烟伤亡。陈和斌介绍，平时经常遇到小黄儿反复咳嗽，支气管发炎，一闻家长身上果然有烟味。吸烟后，烟草残留物会侵入衣服、墙壁、地毯、家具，甚至头发和皮肤等表面，形成三手烟，同样会影响健康。被动吸烟不仅刺激孩子的呼吸系统，还可能对儿童的神经系统、循环系统等造成危害。有研究表明，即使在室外抽烟，吸烟者家庭婴儿体内的尼古丁含量仍比不吸烟家庭婴儿高出7倍。陈和斌提醒，如果家长有吸烟的习惯，最好避在家里吸烟，在外吸烟或从吸烟环境中回家，最好先洗个澡，换下衣物，全面清洁身体后再亲近孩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